法国和中国呀，如果能加深政治互信，并且进行深度合作的话，这可就直接颠覆了美国对抗中国的战略布局。你想想，像法国这么重要的盟友在这边反水，那就把美国给搞破防了。那恼怒之下，他一定会收拾一下马克龙，整肃一下法国。那中法的合作对中法两国来说，那都是一件大好事啊。可是这个西方媒体那可是炸了锅了，那可以说对马克龙这个政策，甚至都可以说是谴责的，到了这么一个程度了，那是太恼火了。因为这个现在法国态度这个大的这个转变呀，你看这个中法合作的各项内容啊，可以说是项项都戳中这个美国的痛处，戳中美国这个要害了。你看贸易方面啊，中国和法国这贸易互相这下大单，特别是这空客这个大单，你说现在波音本来状况就不好，中国就把这个虚的单子又下给空客，而且空客以后还要在中国加大在中国工厂的这个生产这个规模，那你这个搞的这个波音不就是这个雪上加霜的？这个美国肯定受不了啊。另外一个啊，美国不是要在科技上制裁中国吗？要在高科技上围堵中国吗？你看看这个，偏偏法国要在这科技领域，在航天领域和中国加深合作。更要命的是呢，还要在军事上和中国加深合作。中法这个联合声明中的第4条排得多靠前啊，就提到了咱们这个解放军这个南部战区和法国的这个太平洋这边的要加强这个军事对话，这不就是冲着这个美国和澳大利亚这个奥克斯同盟，冲着这个美澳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后院就去了嘛？这个美国是受不了了。但是美国最受不了的还是2方面，一个是中法之间政治互信一旦形成之后，那这个大格局可就不一样了。还有一个就是法国一再这个明确的表示坚持一个中国的政策，在台湾问题上和美国持不同的立场，并且就表示这个台湾是中国的内政。那潜台词就是说，台湾地区不管出什么事情，我们法国不会站在你美国的一边去围堵、去对抗、去遏制中国。这些事情啊，我们来看这种变化啊，似乎来得很快，但是呢，它是一个长期积累下来的一个结果。美国这个霸权啊，美国这个所谓的软实力这个同盟体系啊，它玩的有点太过了，为了他自己的利益牺牲盟友的利益太厉害了。我们呢还要来注意其中的几点哈。这第一，说到底，美国和法国它还是同一个阵营的，他们现在这种矛盾呢是盟友之间的矛盾。法国讲的也很清楚了，当然法国也说了，我们盟友归盟友，可是我不是你的附庸。所以这个美国和法国之间其实现在并没有分道扬镳，而且呢也不是说法国就要搞法国中国美国这种三角形这种三边的这种等边的关系，也不是这样的。整体上来讲，它和美国在政治立场上还是一致的。第二一点，我们虽然说这是他盟友之间的矛盾，但是这种矛盾呢其实也是根深蒂固的，再发展下去它也会到这个不可调和的这个地步。因为如果我们再往深层次看，这不仅仅是这种经济和政治利益上的这种矛盾，因为法国它是一个欧陆国家，它是个大陆国家嘛。法国这个一再这个坚持的这个所谓的欧洲的主权，这其实是一种欧陆秩序和这个昂萨海洋秩序之间的一种对抗，一种矛盾。这种矛盾其实也很难调和。第三，我们也要看到现在中法的这个合作能不能按照现在双方敲定的这些方向、这些原则往前推进呢？这里边还有很多的困难，甚至存在很大的变数。你作为美国这边都恼火恼到这个程度了，你看看这些西方的媒体，就是英语媒体，把这个马克龙骂成个什么样子了吧？所以他肯定会找机会来整肃一下法国，要不然他对抗中国的这个统一战线，那就真的会出现破裂，真的会被撕开这个口子呀。那最近我们看G7峰会很快就要举行了，这个G7的防长会议这几天要召开了吗？那么在5月份在日本召开的G7峰会上，这个很可能就会成为美国来收拾一下马克龙、修理一下马克龙、来整肃一下法国的一个机会。那么到底会发生什么？我们慢慢的观察。